不是吧，作者？开局就有一排下雨豆，今天是太阳从西边出来了吗？你居然对我这么好。后面还有美味的拉拉豆呢，那我可要吃个爱心出来，代表着我爱蛋宝们。快吃快吃！这么多拉拉豆吃到99万分，那不是轻轻松松吗？我直接笑得合不拢嘴了。良心作者，我要请你吃鸡蛋、鸭蛋、荷包蛋，爽！可是还少几千分，那我不请了。传送门里有更多豆豆，第一关跳过去。作者，你是猴子请来的三舅老爷吗？这么远我拿什么跳过去？哎嘿，原来旁边有个背包，看来我误会你了，对不起作者，你快说没关系，直接通关。有背包也飞不过去呀。这里有个钩爪，你没看到吗？我这也拿不到呀。打开所有开关就可以拿到道具。早说这么简单呀，就这么几个开关，我用脚趾玩都能全部打开。嘿嘿，蛋宝们一个赞，给他增加一个开关，蛋宝们直接点满。哎呀，你们肯定在疯狂的点。你让我的内心荡漾。没水把我尿不湿都打湿了呀！啊，算了。我的宝哥。蛋宝们玻璃打开了呀！使用组合道具，我直接五虎起飞。这里有一个超级大豆豆，嘿嘿，那至少给我加个5000分，不过分吧？给我通关。啊，其实豆豆过期了。我服了呀！第二关禁止跳跃。作者，你以为我会听你的话吗？我主打的就是一个反骨，好吧？我跳。Hello， 作者，我错了。我还是老实的走消失地板吧。其实我还是很听话的，好吧？滚出去！我跟你没完，你等着我！老六作者，你还给我准备了弹板呀？这次我走右边，销毁可碰不到我，我直接跳。忘了不能跳了。这两边都过不去呀。嘿嘿，长按3连假期翻倍。作者，你怎么知道我刚放假？蛋宝们，你们自己看着办。原来牌子后面有个开关，过你这关真的是太不容易了呀。接下来可就简单多了。我要在消失地板红温之前走到另一个地板，不然红温的就是我了。轻松过关。第3关选择路线，左边这条路的障碍物也太多了，谁能拒绝一条没有任何障碍的传送带呢？我直接走右边，豆豆也太香了，飞起来！砰！我走左边总行了吧？我真的是服了呀！跳跃躲避销毁，我直接过来了。第4关找不同，咱们就一起来看看吧。后面分别有浪哥和秀儿，还有一个月月，最后一个居然是荷包蛋。蛋宝们，你们知道哪个不同吗？我怎么感觉是荷包蛋呢？哎嘿，我居然选对了呀！作者肯定是想吃荷包蛋了。这是啥呀？这也太好吃了啊！最后也是成功过关，不是吧，作者？第一关心跳水立方，你这水立方怎么是往前跳的呀？哎嘿，原来旁边有个通关道具，拿上背包五虎起飞，不就可以直接过去了？当我没说。原来作者在后面藏了个羽毛，旁边有个牌子，上面写着主播蛋搭子的表情是你表情的第3个表情。哎呀，那大家可要发好看点的。牌子后面发现了一个开关，嘿嘿，玻璃居然打开了。先用羽毛再用背包，我这飞的也太高了吧，这下不就轻松通过第1关了。第2关写不完的作业，这把作业都堆成墙了呀！牌子上写着给不点赞的玩家布置家庭作业，那我还是抓紧点吧，我才不要写作业，我侧身跳过去不就行了？啊！哎呀，这
这根本过不去呀。不过水里的这不是开关吗？开关打开之后，居然出现了一个道具。嘿嘿，良心作者，你怎么知道我早就想这么做了？第3关找到3个开关，可是这后面怎么只有作业本呀？第1个牌子上写着不是主播粉丝的作业，一眼都看不到头呀。第2个是不点赞的作业，这也太多了吧，比我的蛋仔还要高呀。来看看最后一个，居然是发了表情包的作业，发了表情包的作业也太少了吧。而且找到开关了，跳上去再按下第2个，作业本怎么变成楼梯了？看来最后一个开关肯定在这上面，跳的时候慢一点，可不能掉下去了。嘿嘿，我居然上来了！按下开关之后，出现了一个传送门。第4关，作者问我们想要财的作业有多少本？嘿嘿，这1本、5本、10本什么的根本不够呀！来看看最后一个牌子，观众的赞决定多少本？这还用想吗？财不用太感谢我，我知道你最喜欢写作业了。无限刷新5分豆就是好吃，通关。